哎呀，我是墨迹哥一来，今天我们带大家看一下榴莲间。既然来到这个美丽的地方，就跟大家介绍一下。今天我来到这个地方巴洛，是马来西亚柔佛州中部的一个小镇。它以种植油棕和橡胶榴莲为主要的经济来源。它的地理位置得天独厚，拥有肥沃的土壤和适宜的气候，非常适合种植榴莲。因此这里也成为了许多榴莲爱好者心中的宝地。从槟城到柔佛州巴罗的车程大约需要6至7小时，全程约600多公里。走了这么遥远的路，我终于来到了一个让我非常感触的地方，一位朋友的榴莲果园。这里种满了3000棵猫山王和黑刺榴莲树，这些树的茁壮成长离不开他多年来的辛勤付出和巨大的金钱投入。这个榴莲园应该是有151个，好，3000棵猫山王，3000棵黑刺。来，我们看啊，这园地底下它的规模非常的大，然后非常有系统化。看到这些榴莲树这么高，树龄只是2年26个月，那16个月可以生长的大概10到15尺，平均10到15尺，这样一个成绩是非常震撼的。更震撼的就是他说应该3年可以开花结果。真的假的呀？因为它已经有50多棵的榴莲已经开花结果，不过因为基于它的健康问题，它把它割掉。你是阿文，来，阿文来，你可以告诉大家后面的榴莲树有多大吗？种了26个月。26个月。哎呦，超过了来，告诉我们你的经验，分享一下。怎么可以把这个榴莲这么快的快高长大？是要细心的顾啊，细心的顾肯定是要啊。10天打一次叶面肥啊，然后就每个月都有下，2个月下一次有机肥啊，然后1个月化肥哦。让我们近距离看看榴莲树健康吗？来，我们靠近一下看它的树叶。哇！看一下绿油油的，看到后面喂，看到的树哥底下，我给对于那些想要在个榴莲行业要开始创业的人，你有什么劝告，或是有什么东西要跟他分享一下啊？因为很多现在年轻人要种榴莲，要创业，好不好？来，钱要够薄啊，钱要够多，要够耐心啊。OK， 耐心啊，嗯，要不怕晒啦，不怕晒啊。OK， 可以，技术当然是要了哈，技术是一直在变的啦。就是做我们看到，如果是 OK 了，我们就继续做了；不可以，我们也是要变了。嗯。我这些榴莲26个月，它要用多久的时间才可以开花结果？3年。就是再多12个月，你又看到有一点成绩的。是有50多棵已经来花了，不过我们把它的花已经剁掉了。为什么？树太过小，还不够健康。对，怕来花过后树会不乐观。OK， 好。听过了他的访问，种植榴莲到底值不值得？我们来做个简单的计算，假设每棵榴莲树成熟后，每年可以结出30粒榴莲，每粒榴莲的市场价格是100块，那一棵树的年收入就是开3000块。现在，这个数字乘以整个果园的3000棵树，结果是900万块的年收入。13叔啊，这下我们发了！就要知道，这还只是一个保守的估计。如果这些树龄超过10年，产量和质量进一步提升，收入还会成倍增加。然而，榴莲种植并不是一条轻松的路，每一位榴莲种植者都要面对各种挑战，比如恶劣的天气、病虫害的威胁，还有日常的管理和维护。这是一项需要长期投入和极大耐心的事业。总的来说，榴莲种植是一项充满挑战但也充满机会的事业。如果你有足够的资源和决心，愿意付出和坚持，那么这条路一定会带给你丰厚的回报。在这个视频的后面，给大家创作一首榴莲歌，感谢农民的付出。记得分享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下次我们一起分享更多榴莲的资讯。他是玫瑰，歌声味道那么美，心坎根本恒心要，农民故事代代做。